大家好，我老田啊。今儿呢，我们来的是这个长营。我觉得长营呢，其实是一个还未被开发的一个宝藏地，因为大家很多人啊都愿意去牛街去买一些这种清真食品什么的。其实长营也是一个清真美食的一个聚集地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逛一逛这个长营的这些街头美食。紫光园外卖档。有什么吃的？给我来点那个鸡爪子，来5个花卷，还有这松肉，给我来点，给我多抓点糖蒜啊。我们现在就要去另外一个小街啊，这个街呢，在明面上你不太能找到，但是那里头呢宝藏店特别多。那个小街要怎么找呢？就是大家一定要先定位。我为什么要先来紫光园呢？就在紫光园，然后马路的对面走进去，看没办公楼，就在那办公楼的后边。走，到了啊，凯一斋、一锦斋、李小宝。引芳斋、品味斋，看宝藏小店街，我们一家家来看一下。哟，爱窝窝是吧？爱窝窝、驴打滚、贴糕都有。一样拿一个。贴糕要吗？贴糕不要。来，给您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下一家有个吃的。没有，今儿什么豌豆黄是吧？拿盒豌豆黄。拿那个方盒还是来圆？来那大盒的，来一个糖卷瓜。牛肉酱给我拿一瓶，2碗羊杂汤。等一会儿，我领羊杂汤。他们这儿没有座是吧？没有，这之前这有，这现在估计不让本。给票吧？你拿票吗？好了。他们那条街啊，现在啊都不能在外面吃，幸亏我有准备。一个驴打滚和一个爱窝在第一家啊，等于是花了29.7。紫光园是那个鸡爪子加上松肉加上花卷，花了85。银锦斋的这是糖卷果加豌豆黄45。李小老这个是1个辣椒酱，2个羊杂汤，10个烧饼啊59。今天主要奔的就是李小老来的，别的东西呢我可以回去慢慢吃。这羊杂汤呢，这就必须趁热吃。哇，好烫！来看一下这羊杂汤，料给的真多呀。它是自己调料，让你再加点蒜汁啊，再加点这个芝麻酱在里头，很醇厚，而且它这个汤特别的鲜。哇，羊杂呢，它处理的非常干净，就没有什么任何的异味。放麻麻烧饼，他们家那个芝麻火烧啊，外皮内皮非常酥脆，配合羊汤，你单吃这烧饼也干，芝麻酱的那种香味啊，椒盐的那个香味。它这羊杂汤啊，你就只能是现喝，因为你打包回去以后，一个是羊肝什么就老了，还有一个呢就变腥了，就凉了以后，这羊杂汤这个味儿会腥。所以你要说来这边，你就给像我似的有准备啊，要不然你就在街边吃。还有个最主要的，它那条街啊，营业时间是从早上6点到下午5点就结束了，晚上没有啊，晚上人不开。吃我一身汗，我去，它湿透了。哎呀，今儿又热又蹲着吃，大家要没事啊，就来这边溜达溜达，买点紫光园的外卖，吃点李小老羊汤，然后再买点这些清真小吃啊。这些东西啊，我就回家慢慢吃了啊。我今儿呢，就主要是给你们来带路，告诉你们这些地儿到底在哪儿。关注我，帮你点赞。